跳国练的。我看一下。我们要想干什么？往前。放下，别走，你别玩。炸弹要爆的反应。蹦这样，你们可以蹦的。好，我会蹦，我会出声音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。一、二、三。蹦。这样好不好？来。来喽。来，准备。我就跟你说，导演没喊卡就要继续演，有多痛苦？他真的好强哦！我是习惯了。刚刚就是蹦完之后，他那个土，那个一颗石头直接弹到我的嘴巴，然后我其实我有点吓到，但是我又很帅气，因为我其实在抖。吓到！我认真吓到，我以为会跟鞭炮一样。就真的是炸弹感觉，因为室内密闭空间又回音超大，刚觉得我心脏快停了。然后一蹦完，然后整个开始耳鸣，然后我在讲什么歌？好啊，差不多要结束了，我升高，我升。来，你唱歌，你唱歌。你真的跑太快了。啊，百米，百米。对啊，百米选手哎。毕竟升高了。差不多啊，应该结束。快点升高，告诉你啊！现在换菩萨牵你的手，请你放心。快！放下！咔！先让我唱完，非常好。我去，我给你跳国练的。我们看一下。我们要升高，你要往前。放下！别走！你别玩。先开，然后直接把他拉进去了。拉进去了。进去了，然后他才会说：“对对呀，会干嘛？”Nicky。开门进去。对啊。在电动门啊。你这么乖巧，进去关门了。在电动门。对，在里面，没有轮流。等待一下哈，53个，你这边一拿，让我这边补一个特写，一拿起来之后，好说话，电话，当你一走，飞哦，走完之后，一回头，不拿那么高了，你就只要拿，我讲，你越交代越清楚，越穿帮。好，匡立武，我爱王雅慧。匡立武，我爱王雅慧啊。匡立武，我爱王雅慧啊。你要穿什么？你进去之后，门关起来，打出红灯，红灯区。5、4、3、2。兄弟，
嘣！不准再乱骂你姐！你老婆一定给造了！那你这些到底有没有安排？我没能放手！呀！啊！哎！啊！你们配合一下。软掉。火球在那个箱子那边，帮你跟你这边帮我接一个五十三个走，那海绵垫在这边。好了，啊，砰！粉后面的是不是？啊，粉后面的啦。好，我等一下。火球在后面，五十三个趴。火球这边，可以有这种情况下，蹦完之后，对，传球回头看，一个反应，推，砰！先把它推倒，对，推倒了，我还要再回头吗？不用，你推倒，一推倒，然后它就棒了嘛，同时它棒我就跳。50块还是10块？这一定是50块的，有没有？因为我们就是跟不管是技术组还是社，就是各个部门，就是一定要每个人都很清楚自己哪一栋做什么。嗯，因为这么炸药这种东西还是要很精准。那我觉得真的很有默契啊。辛苦了，冠军。那辛苦大家辛苦了。大强，你给他加油，我可以请麻烦，开会给他。这边真的很慌，然后这样飞虎教练呢？对，那个谁，然后他的笑容，在笑容，我另外一种，来，我另外打。